哦，这个推背感特别好。又来了一台保时捷卡宴，大老远从中山开过来给我整配了。处理这个疑难杂症，它呢区别的地方换了火花塞、汽油格，并且洗了油路，这个加速抖动依然存在。它的故障现象是方向盘稍微打大一点，然后呢这个时候加速给油，哎，你看到没有？底盘咚咚咚的这个声音特别难受。它还有一个故障现象，就是你提速给油的时候呢，这个车子一串一串的，动力断断续续。他去上一家维修的地方跟他说这是缺缸导致的，以我经验不是缺缸，因为如果是缺缸的话，仪表会有引擎故障灯，并且故障灯会是闪烁的。唯一机械性的可能呢，那就是这台车市区的那个中叉，我们回去把它拆起来检查一下。分动箱我们已经把它拆下来了，我们把它分解开来看是不是踏坏了。分解分动箱之前，我们必须得把这个分动箱的油把它倒出来。你看这个油又黑又臭，可想而知这个离合器片肯定是烧掉了。那么大家关心的一点就是怎么维修它，这个有3个方案，一个是换前期的总成，需要大几个 W， 还有一种是可以选择拆车的，在1个 W 左右。最省钱的办法呢就是维修，大概是在半个 W 左右。装完我们试一下车，给一下油。哦，这个推背感特别好。明显的中叉已经不打滑了，这个时候动力已经提升了非常多，并且一顿一错的，还有底盘的异响已经消失。这样的话呢，开起来肯定爽很多啦，并且油耗肯定也会下来的。最后大家还有什么疑难杂症，研究一下。